哇，最近啊，有很多朋友参加宴会啊，或者是公司的一些 event 啊，都有很多朋友开始中这个疫情了，中这个新冠病毒。那么呢，如果你那么不小心中了这个新冠病毒的话呢，在这边想要推荐你这两款法宝，就是 Immuglow 还有 Tiger Milk King， 这两个都是来自 Tigrox 牌子的，就是林德荣代言的。然后啊 ，Immuglow 就是帮助增强免疫力，然后它是一包包液体状的，然后这个葫芦汁也是一样，一包包液体状的。在这边跟你们讲的就是，如果中了这个 positive 之后呢，建议你们一定要两个一起来服用，提升免疫力，还有保护我们的肺部。因为啊，中了这个 positive 之后啊，都会有很多人干咳啊，或者是咳嗽啊，或者是喉咙痒痒、干喉咙痛啊，或者是有感冒、流鼻涕的。所以这两个呢，就是针对这一些的 COVID 的后遗症的。只需要1天喝1包。如果你的这个 COVID 后遗症是很严重的话呢，就建议你喝2包，直接撕开就可以喝了的，可以帮助我们保护肺部，还有减少这些后遗症，就是咳嗽、喉咙痛、鼻子敏感，还有一些可能呼吸会困难的话呢，葫芦汁也是可以帮助我们的肺部增强免疫力的。OK， 如果想要了解更多关于这个葫芦汁还有提升免疫力的Immuglow的话，赶紧来联系我黄飞吧。